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吹蜡烛。俺们今天生的嘛，龙儿啥的吃哦。俺婆今天多挣了钱，喂鸡鸭子就把鸡和鸭子都拽扛起了。那时候今天一样弄一个的嘛，我懒再打针去了。先说年纪疼些。来，我来噻，这儿奔着出来了，鸡就又等着你。我怕没得你说的浪奔。今天你是首先你给捉到我来弄，看来这个脚筋不大的了，体积还十多多的，肉啾啾的。妈，谢谢你的祝福，我的你的心意我收到了。二婶，今天哪个生喽？是我生的。哪个汉堡满三十喽？那就是我爸爸。吃蛋糕那会儿就是你生，汉堡就不是的你了，就是你爸爸了。哎，还是哪个精灵的？快点去点蚊香旁膏啊！今天中午这鸭子你说能咋吃了呢？我还烤鸡是吗？烤鸡又像那天那个烤啊？怕酸喽，菜都要烧两倍，还没烤熟。也让那个全精灵个人跑，还先打上来。鸡了，等着烤鸡骨头。你这个歌还是比较长，听得我心都凉半截。来生爷，你是懂唱歌的。那豆腐。赚钱了，我都不要得。那这一点，我说我敢买衣裳又不合适，我说赚钱干啥也买套衣裳穿。你我腿赚了，我都不要得。我免喊他不要手啊，没给你赚钱了。啊？赚了好多嘛？赚了1000块钱的嘛。那你咋不收了呢？那前两年哦，我们那边都不收，那我们没钱的时候，那还帮衬我，我咋好意思收啊？你也怪。转给你嘛就收到噻，来气得很，来说是讨我，说是我不准你收的，来说是给你买衣裳啊，我也喊他不要买，那气得伤心。嗯，就是，那我弄哪儿都动不起，还你不准。喂，大哥，今天你买了30，我也没有送礼物给你，我也不晓得你到底现在需要啥子，你也不像人家喜欢玩啥子。要送礼物嘛，都老夫老妻的了，你就是最好的礼物。要不今晚上早点睡，还是明天早上早点起来。爬开！一跟人家谈正事儿，你就扯这些。宝宝，今天你蒸菜吃的好啊，弄多好吃的。吃好好嘛，我又没弄人心弄你的嘛。来，又到了这那一层也最激动的环节喽。你好久去买蛋糕了些哦。我昨天就给他打电话订去了，我送去的。妈儿的姐。那个。宝宝。我给老板。耶，这点不上。当真点不上。快给宝宝唱歌噻，准备开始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吹蜡烛。